好，那我是 Phoebe，是来自 Litecoin 的，也就是赞赏公民共和国。那我们是来自香港的一个项目，也是我第一次参加 GMV 的。大家好，那我们 Litecoin 是什么呢？Litecoin 是一个去中心的基建，用于解决内容付费、溯源还有分发。我们想要改变作者是需要依赖广告收入的一个状况。使我们能就，实现，可以改变，就是现在内容生态的一个致富，还有现在的一个分发的状态。那我们呢，希望可以把内容注册到区块链，以正进行归因还有分发的一个状态。那最重要呢，在 Litecoin 我们是可以同时保持社区统一的一个自治还有治理的，所有拿着 Litecoin 就是代币持有的人，都是我们共和国里面有一个利益相关的者，你可以在其中进行投票，还有参加连锁店还有社区账户的。我们是一个在2017年在香港开始启动的一个方案。然后现在这里看到的就是我们现在在合作的一些平台。那我们在现在的新开里面已经有1000多，其实是1500多个网站在使用我们的一个叫 Litecoin Button，你会看到这里如果有 Matters 的人都会看到的一个按钮键。那我们在 Litecoin 的生态里面呢，其实是分了3层的一个现在开发了的技术。那最底层呢，就是我们刚说的 Litecoin Chain，就是一个区块链的部分。那我们在Litecoin Chain 上面也有现在的 Token，还有 Button，让所有的网站跟我们的一些 Partner 也可以使用 Litecoin。那我今天的提案呢，想要就是叫邀请技术人员帮忙拓展 Litecoin 的一个应用场景。我们在上个月举办了一个叫做 Litecoin 狂想区的东西，然后参加的人跟点子也很多。比方说，有人想要搭建一个世界，然后用 Litecoin 做支付等等的。然后今天想要透过 GNV 这个机会教职对区块链还有跟内容生态有兴趣的技术人员来我们的群里聊聊，然后我们现在其实有一个有100万奖金的 Litecoin 张卡松举行中，那希望进来的技术人员可以帮我们写群的提案，可以把一些想法实现出来所以有兴趣的人可以去我们的Litecoin Channel 去聊一下，谢谢。